到周五每晚九点，真诚相亲，绝不作秀。欢迎拨打热线电话6861-5868。欢迎有请，我们等你。他不才多艺，对另一半要求颇高。虽然我另一半是长得漂亮，会打扮。究竟是怎样的情商让他选择背井离乡？就这样，后面我们就分开了，我就来到重庆这边了。两人一见面，男嘉宾的热情引爆全场。全吃了！哎呦！究竟男嘉宾做了什么让女嘉宾如此厌恶？很讨厌那些，有点动不起。男嘉宾此时使出浑身解数，只为再次博得女嘉宾的好感。2、3、4。一只已经加千套耶、yeah。而女嘉宾的直言不讳会打击男嘉宾的自信心吗？你比我过得还要穷，我只能比我家还要穷。最终他的浪漫举动能否打动女嘉宾呢？两人能否回到初见时的美好，牵手成功呢？凡人有喜即将为您精彩呈现。凡人有喜，我们等你。爱情靠争取，为爱不放弃。大家好，这里是凡人有喜，我是相亲特派员约翰。感谢挚爱一生幸福仪式香港周至福珠宝对本栏目提供的奖品赞助。现在参加凡人有喜呢，不仅可以通过我们的热线电话6861-5868来参与报名，同时您还可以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通过真爱网的报名渠道来参加我们的节目。那今天来到节目当中的这一位女嘉宾哈，她曾经有一段过往，就是被棒打鸳鸯了。我相信有很多我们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也有过这样的经历。那到底是怎么样一回事呢？我们就有请我们今天的女嘉宾，让她自己来讲述一下。来，有请刘毅，是吧？你好，来，跟我们观众朋友打个招呼。大家好，我叫刘毅，今年25岁了。可是那个不是重庆妹子哈，不是，来自哪里？来自武汉的。武汉的，为什么现在要来重庆相亲呢？因为我觉得重庆这边地方有很多吃的，我比较喜欢这边小吃。喜欢吃啊？对。哎呀，那现在来重庆多久了？差不多快一年了吧。快一年了，在这边工作稳定了哈。生活还习惯吗？还可以。还可以。那我听说哈，你曾经有一段感情经历哈，发展得特别好，结果呢被那个棒打鸳鸯了。对。可以跟我们简单的说一下那段感情的，给你的一些感受吗？其实我觉得我们两个在一起啊蛮好的，就是准备结婚的时候，结果他父母啊不同意，想我们家就比他们家条件要差一些嘛，就是这样，后面我们就分开了，我就来到重庆这边了。我为了忘记以前的那段感情。对了对。那现在收拾好心情了吗？再出发？收拾好了。那对接下来的另一半憧憬什么？想他是一个什么样的男生？想他是一个比较有稳定的工作吧，有责任心、包容心的那种吧，孝敬父母的那种吧。要找我们重庆本地的男孩子，对吧？这个也，其他的也可以，这边也可以，最好是这边嘛，因为我在这边稳定了现在。想找我们重庆男孩子哈。对。行，那其他有没有什么要求呢？除了这一点？其他的要硬性的条件。外形啊这些。是外形的话还好吧，因为我。还好不注意，只要不是长得很那个就可以吧。很哪个嘛，很磕碜。没有，就是看得过去就可以吧，反正我也不很挑，只要他对我好啊，我父母好就可以了。所以呢，从刚刚我跟刘毅的聊天当中哈，大家也能感受得到，咱们刘毅是一个实实在在的姑娘哈，是想找一个人踏踏实实过日子的，对吧？对。行，那我们编导呢今天就为他物色了这么一位，可我们目前看来哈是比较踏实和稳定的男孩子，条件还蛮符合的，我们就期待一会儿你们俩的见面，好不好？好。本期交友男嘉宾秦岚，25岁，身高1.70米，职业文案策划，月收入6000元。婚姻状况未婚。大家好，我叫秦岚，我是今天的男嘉宾，今年25岁，目前从事文案策划工作。
月收入6000，我名下有一套房子。我曾经有一段2年的恋情，但是因为工作原因经常出差而导致分手。我的兴趣爱好是喜欢唱歌，喜欢跳舞，还喜欢书法，喜欢挑战极限运动。我希望我另一半是长得漂亮，会打扮，而且不是一位很做作的女生，近2年有结婚打算的女孩子。男嘉宾择偶要求：一、长得漂亮，会打扮；二、不做作；三、近2年有结婚打算。各位观众晚上好，欢迎收看今晚的凡人有喜，我是真爱网观察点情感顾问飞涛。我们的男嘉宾今天是穿着风火轮来到我们的节目当中哈，是为了吸引我们女嘉宾的注意。小伙子，其实我提醒你哈，在这个年纪，我们想耍帅，想吸引女孩子的注意的话，我觉得不用穿那个颜色那么刺眼的鞋，它并不会为你加分。另外倒是头发可以理一理。今天呢，我看得出来你也是精心准备了一番，又是且歌且舞的准备，让我们的女嘉宾是大吃一惊呢，还是收获满满的惊喜呢？看一下女嘉宾的反应如何。哇哦，男嘉宾的见面舞真是热情似火，不知道这一举动能否为初次见面就博得高分呢？我们今天的女嘉宾，不得不说编导找的这个女孩子确实非常符合男嘉宾的要求啊，因为男嘉宾希望找到一个长相漂亮然后会打扮的女孩。大家可以看一下女嘉宾身上是容纳了今年的各种时尚元素的啊，首先是格纹的外套，然后破洞的牛仔裤，最重要的是连那个眼妆也是现在网上最流行的那种画法。那么这样的女孩子呢，肯定是男嘉宾喜欢的类型。可是男嘉宾，你的尬舞我不知道女嘉宾能不能够欣赏得来哟。好，来两位我看到刘一直在笑哈，来我先介绍你们认识一下，这是我们的男嘉宾小琪，这是女嘉宾刘毅。本期交友女嘉宾刘毅，25岁，身高1.60米，职业服装导购，月收入3500至4000元，婚姻状况未婚。大家好，我叫刘毅，今年25岁，我来自湖北，我现在是一名导购，目前的工资是3500至4000，暂时在重庆无房。我曾经有一段感情经历，我们在一起3年了，导致结婚的时候由于男方的父母不同意，后来我从老家来到了重庆这边。我的兴趣爱好是逛街、旅游、爬山、看书啊。我的择偶标准是希望男方有属于自己的房子，有责任心，有包容心，有一份工作的稳定收入。女嘉宾给我的第一印象是她的外形很漂亮，是我喜欢的类型。女嘉宾择偶要求：一、有住房，有责任心，有包容心；二、有份稳定的工作及收入。认识一下啊。你好，是。认识一下她，不认识一下我。握个手吧，好不好？刚刚那个小琴的这一段肢体语言哈，这个舞蹈，我不知道刘毅有没有会到他的意，有没有解读出来那个小琴想表达的情绪情感是什么？没有。我看你一直在笑，你没有感觉到他想表达的东西吗？没有。没有啊，那你那个自己来说想表达的是什么？我想一步一步走进你的心扉，你愿意吗？哇，这个一 what 啊，我愿意。怎么，我觉得我们才是第一次见面，好像就到了最后一个环节的感觉，两个人在互相表白了啊。那你要不要用一个肢体语言来回应一下他？有没有什么动作可以回应一下他？拥抱一下吧。拥抱，哦，玩得好大。来，那他说拥抱一下可不可以？哎呀，现在才刚刚那个转到我们频道的观众朋友，这里不是两个人牵手成功啊，只是他们两个人第一印象特别好的一个表达方式而已。
那好，我放心了啊。我觉得接下来的相亲应该是会很顺利的，因为彼此好像已经看对眼了。那还是，常规性的问一下男嘉宾，接下来要干嘛？带着你心仪的女孩？准备打算约她一起出去吃饭了，或者看电影，一起去玩了。哇，今天安排了那么多节目，现在要干什么？现在怎么安排的？现在打算一起去吃饭。去吃饭是？你饿吗？有一点哈。好，我们吃饭。那好，来邀请一下，赶紧去吃你们俩的午餐吧，好吧？前妻了。我觉得我们第一次见面的话，看着男嘉宾还挺不错的。因为像其他的男生啊，我们见面的话，他就不会这样问我跳舞啊这些，特别是在那么多人的情况下为我跳舞，我很感动。男嘉宾的尬舞呢，其实会有两种结果哈。我们都知道，我们的节目当中也经常有一些男嘉宾会来奉献自己的歌艺啊，但是通常呢，女嘉宾的反应有两种，一种就是。好开心啊，像我们今天这位女嘉宾就是笑得快疯了，就是编导告诉我说女嘉宾在现场完全是不能自已，笑得花枝乱颤，觉得太开心了。可是另一种女嘉宾就会，这是什么鬼，为什么要跟这样的人相亲，这个人是哪个地方不正常吗？如果是第二种情况，今天的相亲几乎可以说就是黄了一半了，男嘉宾不知要做多少的努力才能够挽尊。可是没有问题，今天我们的女嘉宾完全接受男嘉宾踏着风火轮给她的献舞，觉得棒呆了。然后两个人第一次见面，各位观众，这是非常罕见的，第一次见面牵着小手就去吃饭。第一印象就超好的两人手牵手的前往男嘉宾预定好的餐厅就餐。这么大的商场，不知道男嘉宾会怎样选择一个特别的地方呢？能不能再次为自己加分呢？现实往往有些残酷，这鲜明的队伍顿时让本是开心的女嘉宾有所怨言了。本来我们第一次见面，我以为他会带我去很高档的地方吃饭啊那些，结果没想到会是那种小摊摊啊，吃啥子面那些之类的，而且我也不喜欢吃面，很讨厌那些。你要吃啥子面？我们就在那里吃嘛。啊，对呀。但是我不喜欢吃这个。可以吃炒菜或者炒饭的都可以啊。我已经直接地告诉他了，结果他还不换地方，有点动不起的意思。男嘉宾似乎没能理解女嘉宾话里的意思，还自顾自地点起了餐，这让女嘉宾更不开心了。不知道男嘉宾会不会做些什么来挽回一下呢？男嘉宾看来是真没理解到女嘉宾的意思呀，全程两人都没交流，男嘉宾只顾吃完了自己的面，完全没顾及女嘉宾的情绪变化。一旁的相亲特派员赶紧上前缓解尴尬。来，两位吃的怎么样？吃的不怎么好。啊？因为我不满意啊。对，因为毕竟第一次见面嘛，来这种环境，我觉得有点那个。就觉得这个环境不好哈。因为一般啊，第一次见面都要需要那种高档一点的嘛，是吧？那个也对哈，我觉得刘玉说的也有他的道理。就第一次嘛，两个人见面约会哈，还是应该找一个稍微环境好一点的室内的地方，是吧？那坐着也有心情，有食欲一点，对不对？闷起干啥子呀？回应一下噻。他看他去哪儿呗，我也不知道现在去哪儿。啊？你都不是刚开始跟我讲你都安排好了的吗？那去咖啡厅吧。因为他说他不是很满意嘛。当然。换个地方吧。就是
我觉得这样其实挺好的，我们女生直白一点，就是我想要什么样的环境来我们两个约会，对吧？希望你也可以理解哈，小琴。那这样，要不你提个议，你觉得去哪里好？我们去咖啡厅吧，就去咖啡厅哈。好，那还是你自己选择哦，自己选哈。来，人家都提出意见了，你邀请一下人家嘛，换个好的地方。本以为男嘉宾换了地方，女嘉宾会心情变好，哪知两人的聊天，女嘉宾变得直言不讳。我觉得我们两个在一起的话，如果消费观很重要，我想了解一下你的消费观是哪个样的。我们房子都是我父母帮我付的首付，我现在贷款房贷，所以我都是在自己家弄饭吃。我感觉你比我过得还要穷啊。我一个月3000多的工资都可以，你呢？你一个月好多钱？我一个月6000左右。那你平时那么绝的话，应该存了钱了。我平时也都存了，经常存钱的。那你平时存的钱都不和朋友出去娱乐一下吗？除了给同学聚会那些，过生日一般出去，一般都是宅在家里面的。我感觉你不像20多岁的年轻人一样，一般都喜欢去耍呀，去旅游啊那些。但是我们不能和他们相比赛，我要还每个月要还房贷，还要存钱。我存钱肯定是以后结婚那些都要很多方面都要用的啊，所以说要用得节俭点嘛，那是为以后考虑嘛。就是每个月的话只了6000块钱，那你一个月的话能存好多钱嘛？你还不如等会离工资高了一点再存钱。难道你平时没有什么爱好吗？我一般下班回家的都是也在运动啊，健身那些啊。我去了健身房的，偶尔和朋友一起都去 KTV 里面。那你一个月工资那么低，你还去健身房，还带朋友，还去唱歌，哪里能够过得？健身房我去办理一年的会员啊，比较实惠噻。但是去 KTV 也只是说偶尔去，也不是经常去，只是说一般过生日那些啊才去。你的意思是嫌我工资不够高吗？对呀、我刚出来工作，现在是拿的低薪，就是说不可能后面还是万一提成那些啊，算下来还是可以。我想问一下你们家庭情况，就是比如你们家有几个？我一个亲妹妹。叫一个妹妹？哎，对，我们两姊妹。你妹妹现在好大了？20岁。那时她还在读书？她今年子大学刚毕业。那你们负担有点重啊，妹妹还在读书。那你父母是做啥子的？我妈妈她是给一家她当的厨师。我老二在一家工厂里面当保安。那你们家里面的条件不是很好哦？哎，我觉得比我家还要穷。Oh no！ 我与女嘉宾聊天的过程中，她说话很直接，我感觉多伤心的，其实心里。但我以前在相亲过程中遇到过这种情况，也能理解她，也很正常。我感觉。你们两个人的聊天，我听了半天，感觉怪怪的。也是有一点吧。现在感觉聊得怎么样了？不怎么好。哎，我们男生好像也没有什么话好说。这样吧，那个刘毅跟我来，我们单独聊一聊，好吧？好。我刚刚看你跟那个小琴聊天，这个。状态很不对呀，而且有的话是不是太过于直白了一点？主要是我觉得他家太穷了，就那么直白的觉得他家里条件不好。主要是他家还有个妹妹需要他们养。还是觉得他可能负担太重了哈。对。其实你看，你的上一段感情哈，没有成功也是。你们家被男方家里嫌弃，觉得条件不好，那你刚刚那么直白的嫌弃人家这个家庭条件的问题，他心里面你应该有感同身受吧，这种感觉对不对？所以这个语气和方法牵拖了一点，是不是？
然后第二呢，我跟你分析一下，你看你自己哈，就是说想找一个那个踏实过日子的。这个男的呢，现在有自己的固定的工作，而且还有上升的空间。你看他说的还有提成什么的哈，而且你看人家有固定的住房，这些都符合你的要求吧？啊，然后挺老实本分的，对不对？这点你应该感受到了。嗯，对，是吧？他父母呢，就是也有自己的生活啊，应该是没有问题的。而且你刚刚说到妹妹这个问题哈，人家妹妹你看长大了也会有自己的工作，对不对？自己的家庭，那其实就跟他在亲人上这个层面上是有关系的，但其实人家以后也会有自己的生活，对不对？再加上，如果说你反过来想，人家的亲妹妹、亲爹妈，他不管的话，这个男人可靠吗？不可靠。就是啊，他必须要对家里人负责。那以后对，如果说哈、啊，他有你们自己的小家庭，他才会更有责任心嘛。对。对不对？嗯。所以我觉得，你看，其实分析完了之后，这个男的还是符合你最开始给我们提出的要求的。那现在哈、啊，妹妹，抛开所有的之前的你的对家庭的这方面的顾虑哈、啊，经济上的顾虑，你就单从这个男孩子本身来讲的话，你觉得怎么样？我觉得还可以，不然的话，第一次见面我也不会拥抱。就是啊，你看他跟你的第一印象还可以嘛，对不对？嗯，对。啊，然后我也跟你分析了一些，所以，你心里面应该有一点数了。那还要不要跟他那个接着往下了解？可以，愿意。往这边再了解一下哈。好，很棒。好，那你休息一下，我也去跟他聊一聊，好吧？谢谢。哎。第一次见面的印象是如此的美好，牵着小手去吃面。女嘉宾的感觉就非常的差了，现在她是直接的说出来了，哪有第一次见面去吃面的？别说要上电视，就算是现实生活当中相亲也没有说去吃面的。但男嘉宾就是这样的安排。然后两个人呢，在接下来的聊天当中又暴露出了很多问题。男嘉宾介绍了自己的家庭情况，还包括自己的收入的分配，怎么样去还房贷，然后平时吃饭都是自己在家做，可以说经济方面肯定不算很宽裕。那么女嘉宾在这个时候简直是直白透顶了，她竟然，我们节目当中也是非常罕见的哈，今天大家都看到两个奇观，第一个是第一次见面牵手去吃东西，第二个奇观就是非常直白的说，你们家好穷啊，比我家还穷。真的，这句话扎心了没有，老铁？太扎心了。女嘉宾你这样讲话，你让男嘉宾情何以堪？我都真的很难想象哈，他待会儿会对着我们的编导说出什么样的话来。因为男孩子这种在这种时候真的是非常非常伤自尊心的。那么今天的相亲有可能是突然一下风云突变啊，之前是那么的春风和煦，两个人要牵着手去恋爱，但是接下来无情的被现实打败。来，小琴，来，姐姐聊两句哈。那个刚刚跟刘毅聊天，是不是觉得还是有点让你挺接受不了的？我之前相亲也遇到过那种情况的，但是我也特别能理解他，他想象的可能太糟糕了，但实际上没得那么糟糕的。平心而论，这个姑娘还是蛮不错的，对不对？你对她现在的感觉怎么样？挺不错的。挺不错的，还是满意的哈。是这样的，刚刚我跟她聊了一下，其实她对你的印象也很好，而且呢，我也把就是你的顾虑和你的想法都跟她说了，她是完全可以理解的哈。所以，而且也愿意接下来给你一些时间，给你们两个一些时间再接触一下。所以我的建议呢，就是你要继续的珍惜接下来的两个人相处了，把自己最好的一面那个展示出来。你不是多才多艺吗？我们要把自己的短板隐藏起来，这个时候是发挥自己长处的时候，好不好？你刚刚跳了舞嘛，你不是还会写字啊、唱歌，都是你的强项。一会儿再去博得一下那个女嘉宾的芳心，好不好？可以。可以吗？那一会儿你准备干什么？我待会儿跟她解释一下。其实并没有他想象的那个糟糕，然后都向他展示一下我的善意。哦，很棒很棒，好，你加油哈，我在旁边给你打气，好不好？谢谢。哎，我为我刚才的行为向你抱歉，因为我说话这个人比较直接，就有啥子就说啥子，晓得？所以希望你能谅解。我的生活状况并不是你想象的那个糟糕，你放心，
绝对不是你想象的那么糟糕的。哦，那听说你以前偶尔和朋友去 KTV 唱歌，那你是不是很喜欢唱歌？嗯，对呀，我比较喜欢唱歌。那你喜欢哪个歌星呢？嗯，我喜欢张杰。那你喜欢哪个歌星呢？我喜欢邓紫棋。邓紫棋的啊？那你对喜欢唱邓紫棋的哪一首歌啊？她的歌很好听。泡沫。我也喜欢。那你会唱吗？我会唱啊，我可以马上唱给你听。哎呦，全都是泡沫，这一刹的划过，至少你还有，没了，没有了，没有，是这么的啊？我记不到歌词了。那你唱一首你记得歌词的嘛？张杰的一首《勿忘》，勿忘心，勿忘心啊。啊，可以。不好意思，我张俊杰的那首歌词忘了，我唱一下。林俊杰的嘛。你好逗啊。背对背拥抱，你喜欢听吗？嗯，可以吧。我总说不清楚该怎么明了，一直一群想潜逃。Yeah, 就算总还不完，谁无理取闹？你的双手放开，完好的微妙，然后战火再燃烧。我们背对背拥抱，难用战火再咆哮，爱情来不及变老，这疯子放火的玩笑。哎，忘了。Oh no， 没了。又问了呀？哎，唱完了。那你唱首给我听下。我更不会唱，我唱歌要命，晓不晓得？我真不晓得。要不我们出去上新马走下子，因为现在太阳也还好。可以啊，反正坐在这里没事干。可以啊。后来男嘉宾为我唱了歌，反而他还不介意我一直伤了他的自尊心。其实这一点我还蛮感动的。4月13日至4月16日，都市频道金品馆翡翠和田玉文化节全场2.5折，持续火爆商城，囊括流行的新款翡翠和田玉，打造一场珠宝玉石的饕餮盛宴。商圈买一件，这里买4件，专家坐镇，免费鉴定，媒体监督，保价护航。现在电话预约，免费领取价值398元翡翠挂件一个。咨询热线023-8656-1357。凡人游戏，我们等你。看来男嘉宾的努力没有白费，让女嘉宾态度转变了。两人开始阳光下散步，欣赏美景。看来两人的关系慢慢的变得缓和起来。现在调菜了，来师傅，3个月。你儿是重庆的南滨路，要不要我们跟那边走好吗？可以啊，走吧。走吧。两人漫步滨江路，两人的亲密度也在不断升温，期待两人接下来的发展。对面是渝中区朝天门解放碑，而且正在建修。好像那边好多人，上面是人吗？那边全是，而且有个长江索道在前面，就是它是做索道。哦，我脚痛，走不动。哦，走动的，老背的嘛。哎呦，来嘛。这就是爱，这就是爱，这就是爱。初次见面，男嘉宾如此男友力的举动，并没有让女嘉宾反感。反而女嘉宾脸上一直洋溢着开心的笑容，看来男嘉宾的体贴温暖了女嘉宾心。后来我们一起散了步，他还背了我，其实我觉得我心里面很恼火的那种，因为很少逛街的时候说脚痛啊或者啷个的，很少有男的会主动背，而且背那么长的时间。
哎呦喂，这都背上了呀！瞧瞧，这个刘毅这个脸上那个满满的，背着呗，背着呗，背背背，继续继续，背起来，背起来，背起来，放下来干什么呀？多幸福呀！背着的感觉是什么？沉不沉？嗯，不沉。哦，那觉得他在你的背上是什么感觉？很暖心。两个好幸福。来，这个男人的肩膀靠着怎么样？还可以，还可以。虽然你看哈，我们小琴特别瘦小，但是呢还是很有男友力，在自己心爱的人面前把自己那个叫什么最有力量的一面哈，是不是展现出来了？这表明了这个男人是可以扛得起家庭的担子的，而且是一定非常有责任心的，能不能感受到？能感受到。天哪，你看我都又热哈，我在这里又累，他们两个可好，不热吗？你们俩靠那么近，我那我再考验你一下哈，可以背着我们的那个刘毅再做五个下蹲吗？可以，可以吗？来，预备，开始，一、二、三、四、五，还能再坚持吗？可以。我好满意，听到你这一句回答，这就是作为男友，作为一家那个家庭的那个当家人哈，应该应有的一种责任和担当。而且其实我今天不是说故意想让那个小群做这些很费力的事情，而是呢想让你们两个人通过这一个互动来体会一下彼此可以为对方达到的那份心。最开始两位聊天里头涉及到的经济上的问题、家庭上的问题，其实只要你们像现在这样，对不对？不管是在累、在困难的情况下，可以把你的，你看，互相抓得牢牢的，就一定可以挺过去的，就一定可以过得更好，对吗？对。啊，有没有信心可以给他以后更好的生活？有。有没有信心可以把你现在家庭的问题跟以后的你们两个如果在一起的话会出现的问题处理得很好？可以。虽然他的声音很小，但是我觉得还是能够让我们听出来他的坚定和力量。不知道有我刚刚的这一番话和刚刚对那个小琴的这个考验能不能够引起刘毅现在的一些深思。所以你看今天很开心哈，我希望你们把快乐再延续一点，没关系，我们相亲时间多一些就多一些，但是一定要让你们走进彼此的内心，这还不够啊，然后再一起干个什么吧。现在我觉得刚刚是那个小琴为你做的事儿，我们的镜头拉近一点，你看小琴的额头上满是泪珠，但是都不肯松手，已经很累了，因为刚刚已经背了很长一段路了。所以接下来我希望你们两个人把自己的真实的心掏出来，我们一起互动一下好不好？刚刚是你为他做，现在呢互相一起融入一点好不好？好，可以吗？现在可以放下来吗？现在可不可以放下来了？放，太辛苦了。哎呦天哪，以后我们的观众朋友都不敢来让我相亲了，这个主持人太刁难人了。但是可以让你很好的证明了自己啊，对不对？谢谢。那来，你们两个擅长什么？一起来快乐也分享一下快乐，让我们都感受到你们现在彼此的快乐。因为我唱了歌，要不你教我跳一跳舞吧？可以啊，没问题。那好哈，我就在旁边当热心的那个热情的观众，给你们鼓掌哈。来，当女嘉宾提出跟我跳舞时，我都觉得她已经在慢慢地接受我了，不然她也不会在那么多人的情况下跟我学习跳舞。男嘉宾背了我很长一段时间，后来背了我，后来主持人过来看到我们，主持人还让他背着我小坐下等，结果头上全部都是冒汗。其实我的心里面，哎，其实有点很感动的那种的，毕竟还坐了下等，这个那么热的天儿都冒汗了。我给你演示一遍完整版的。走，收回来，收左脚，右脚，把心扶在上面，脚左脚抬起来，向前走，
再收回来，左手伸向前面，右手下来，侧脚，再左脚收回，侧回来。我这个跳过来，放个简单点的嘛。要得，可以嘛，放个简单的。一二三，开始。像一颗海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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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随风飘摇。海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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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浪花里舞蹈。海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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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管它海浪惊涛，我有我乐逍遥。好，来，大家看哈，其实不光只有我一个人在当观众，旁边还有一位叔叔哈，也是被他们俩的舞姿给吸引了，驻足观看在这里。叔叔，我跟你讲，他们俩今天是在相亲。好，现在呢，两个人感觉很好，所以就一起跳了一段舞，你觉得怎么样？哎，跳得很好，两个还很有默契。很有默契哈，你看好他们吗？看好，看好哈。那那个作为一个长辈吧，也算是哈。现在你看这小孩的这种择偶观呐、婚姻观呐、各个方面哈，都有的时候会不是太对头。你对他们建议一点什么，好不好？给他们一点建议。相互的积极向上。一起积极向上哈。好，你们听到了没有？要一起互相扶持，积极向上，知道吗？是不是这个意思？对对对。好，谢谢你，谢谢你。好，两位看哈，今天呢，其实我们整个相亲的过程也算是有惊有喜哈，又让我们担心的地方发生了一些矛盾，特别是在经济上和家庭上这一块，让我们女嘉宾担心的比较多。其实到现在我依然相信我们女嘉宾此刻内心里面这块担忧是没有完全解除的。哎，我不知道我说的对不对哈，因为我知道女生嘛哈，想一个问题总会是要想很久，不可能因为相处这一点这些时间就把这个顾虑给打消了。但是后来呢，看到两个人哈，又很开心的一下就在他背上了，然后背着他走了那么远，也让我们感觉到今天还是很温馨的，就好像已经是谈情说爱两个人很久了的那种感觉一样。而且在这个环节里面也看出来了，我们的男嘉宾是一个有责任有担当，敢于为了自己的爱情和自己的另一半，是不是做很多事情的，再苦再累都能坚持的那样的男生。看，很得劲儿的给我点点头哈。所以我希望的就是什么，马上做决定了，我们刘毅呢，多想想这个男生的一些优点，我们从小的细节啊来看这个人的品质怎么样。不管他的条件先不说，如果品质不好，以后的生活也很困难。男人最重要的就是看品质，对不对？相信在这个社会上，包括你自己经历过的感情哈，都有这样的问题，对不对？所以自己要理智一些来判断这个事儿，好不好？我想问问，要做决定了哈，两位还有没有什么需要说的、需要表达的对彼此？我不管他做出什么决定，我都想用真诚去打动他，想再努力吧。我就欣赏你这股劲儿。那个最后想怎么做呢？怎么样真诚呢？你需要给我一点时间，我做全力以赴。好的，我相信你会做得很好。刘毅有没有什么想要对他表达一下的？我需要想一想。是的，所以现在最后到底是什么样呢？现在其实我也猜不透，我相信，但是不管怎么样，你一定要做出最后的、最真诚、最大勇气的那个追求，好不好？好。好，那我接下来就把时间交给你了。4月13日至4月16日，都市频道精品馆翡翠和田语文化节全场2.5折，持续火爆商城，囊括流行的新款翡翠和田玉，打造一场珠宝玉石的饕餮盛宴。商圈买一件，这里买四件，专家坐镇，免费鉴定，媒体监督，保驾护航。现在电话预约，免费领取价值398元翡翠挂件一个。咨询热线023-8656-1357。凡人游戏，我们等你。
女嘉宾独自思考着，男嘉宾开始努力地准备着最后的惊喜，不知道他会以怎样的方式表白。不过他倒是自顾自地玩起了泡泡，开心得像个小孩。我不猜今天做了那么多，女嘉宾能否符合物质条件答应我，我希望与女嘉宾牵手成功，加油。男嘉宾会给女嘉宾怎样的惊喜，又能否打动女嘉宾呢？全都是泡沫，这一刹的花火，你所有沉默，就算享受太多。刚才男嘉宾为我制造了很多小泡泡，其实我从来没有人对我这样制造很多小泡泡的那种的，我感觉很感动很浪漫。好，来，男嘉宾过来了，哇，怎么想到这个办法来表白，好让人意外啊。就想给他个惊喜，不知道女嘉宾觉得怎么样。蛮喜欢的。我觉得小女生哈，应该都 hold 不住这种浪漫的表白方式吧，虽然有点廉价，但是起到效果了，是不是？喜欢这样的感觉吗？在演偶像剧的样子，是不是？有点感觉。你看他的，自己把自己想已经想象成了那个偶像剧的女主角了，有没有？笑的，哎呀呀呀，有那么甜蜜和开心吗？那还是仪式性的东西，我们还是要有哈。那接下来我们就要做最后的选择了哈。那个，请小琴把你的手伸出来。如果说刘毅愿意选择牵手成功的话，就把你的手交给他；如果选择不牵手成功的话，转身离去就可以了，好吗？不需要时间考虑了吧？而女嘉宾此时心里又是怎么想的呢？我能体会到男嘉宾为我做了很多事，很体贴，但是就是因为他们家里面的条件，我有点不能接受。内心矛盾的女嘉宾最终会做出怎样的选择呢？好，来，三二一，请选择。哇，笑得都已经合不拢嘴了。那这样，既然牵了手了哈，你就不要放开了，就牵着手来滨江路走一走，约个会，第一次约会，好不好？好，今天的节目即将结束，我是真爱网观桥店情感顾问飞桃。今天的节目我也真的是一波三折，不是很看得懂的这样一个状态，到了最后，相信观众朋友们跟我的感受可能也是一样的。一会儿呢又峰回路转了在之前我们还在担心女嘉宾说了那么扎心的话之后，男嘉宾会不会愤然离场，结果男嘉宾非常淡然地说没关系，以前的相亲当中也是遇到这样的问题，我已经习惯了。哎，小伙子真的也是磨练出来的这种耐性和韧性哈。所以呢，男嘉宾在之后呢也是各种积极表现，又是背着女孩子去逛滨江路，又是泡沫表白。这里我们编导透露了一个细节，说我们的男嘉宾去买泡泡的时候好开心呢，自己在那里跟自己玩，哎呀，硬是把狗刷高兴呢。所以说男嘉宾这样的个性就是一个小男孩的个性，他根本就不会把那些很扎心的话往心里去，这是一个典型的乐观的积极的年轻人。他觉得穷可能是一时的，那以后我们的生活应该会越来越好最重要的是眼前的这个快乐要去珍惜，所以他才会那么自如的尬舞自己玩泡泡玩得那么开心，然后跟女嘉宾又一起唱歌，哎，这才是我们可能当下的年轻人的恋爱的打开方式吧。可能我们生活当中有很多的小年轻们正是这样在恋爱着，而不是那么在意兜里的钱到底是怎么花的我觉得如果大家都是这样的心态去恋爱的话，可能会轻松好多。最后我们说一下女嘉宾，其实我们的女嘉宾今天的表现也是很怎么讲呢，峰回路转的哈。开始呢是自己有一段很糟糕的经历，是被嫌弃穷，所以可能对穷这个字眼她也很敏感。
在之后跟男嘉宾相亲吃面呢、啊、又听到男嘉宾的家庭条件各方面不是太好的时候，他可能比男嘉宾更扎心，因为这个穷字真的是把他吓怕了，他才会那么直接的表达出来。可是后来呢，架不住这种年轻人的天性，还是觉得快乐是人生的第一要务，所以男嘉宾对他的殷勤的照顾、讨好、表白又让他非常的高兴，所以这两个人真的是天造地设的一对。其实呢，看着他们幸福的牵手哈，我不用多说什么了，因为今天已经说了很多道理，已经对他们二人哈花了很多心思了，在此呢就只有祝他们幸福就好了。好，在节目的最后呢，还是要感谢挚爱一生幸福仪式香港周至福珠宝对我们栏目提供的奖品赞助。现在参加凡人有喜呢，不仅可以通过我们的热线电话6861-5868来参与报名，同时呢，你还可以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通过真爱网的报名渠道来参加我们的节目。4月13日至4月16日，都市频道精品馆翡翠和田语文化节全场2.5折，持续火爆商城，囊括流行的新款翡翠和田玉，打造一场珠宝玉石的饕餮盛宴。商圈买一件，这里买四件，专家坐镇，免费鉴定，媒体监督，保价护航。现在电话预约，免费领取价值398元翡翠挂件一个。咨询热线023-8656-1357。凡人有喜，我们等你。离婚半年，明明表示已经走出上一段婚姻的他，却为何在见面前给我们发来这样的短信？哦，他跟前妻在屋头嘞，而且他说他们前妻有点想跟他复婚。女嘉宾原本对他印象很好，男嘉宾做了什么让他心生芥蒂？算了，走好不好？我保不齐啊！你不喜欢那叔叔啊？啊，你喜欢叔叔吧？而女嘉宾的母亲又为何会有这样的担忧？他们经常为娃儿的事儿，经常还得接触一些，都在联系嘛。他会不会有那种有点孤立？男嘉宾对女嘉宾女儿的呵护备至，又是否能够改变女嘉宾和母亲的想法？我来催你了哟，要催到了哟。男嘉宾父母的出现，又是否会扭转良好的相亲局面？我要说个娃儿的比较难，我不会搞笑的，我们比较很难，那是我说实话。他能媳妇转哪种 ？Oh no！凡人有喜之前妻引爆相亲局上集，下期为您精彩呈现。